孩子们银铃般的笑声究竟在看什么有趣的影片呢？原来是奇幻勇气棒棒糖儿童剧。在剧中，主角豆豆和他的朋友想想到森林，遇见了欧北共正在随意散播防疫的假消息，还让想想不小心误信了，因此被士兵抓走。最后因为豆豆的勇敢，才把想想救了回来。欧北共那个他就是乱发假新闻，就是说什么疫情期间不用戴口罩啊，不用喷消毒，会造成很多人的影响，可能很多人因为病毒关系甚至死亡。我们要戴起口罩，远离病毒，要做好防疫期间，要好好洗手。非常感谢我们中嘉宽平青年港都特别立校呢，来让孩子呢有一个不一样的学习，可以让孩子透过这个电视剧的一个儿童剧的一个观赏，然后去学习到怎么样去辨别媒体试读，还有这个防疫的观念，让孩子呢可以不但有一个开心的学习，而且在这个认知领域上呢更上一层楼。这对孩子来讲，那个怎么样去判别真假讯息呢，是非常重要的未来的一个课程。中嘉宽平青年港都在疫情期间将校园巡回的儿童剧改为线上播出，透过生动的演出技巧以及精彩的剧情，让学生们都看得哈哈大笑，也加深了对于假消息的辨识度，知道应该要透过正确的管道来求证。看新闻是好事啦，可是还是要提防假讯息。看完这部儿童剧，我学到的是不能去相信别人的假消息，而且里面的讯息可能需要去网络上去查证，不然就是去问老师或其他的大人，因为有些人会乱散播假消息。防疫期间要注意的是，要先勤洗手，到各个公共场合都要先量体温跟喷酒精，还要戴紧口罩。让他们在这次疫情的当中，能够透过线上的观赏的方式，再次的认识到，其实我们生活当中有很多的消息是要再经过确认，而不是听到什么就相信什么，知道怎么样在这样资源爆炸的时候能够自处。现在可能疫情稍稍微的解封，大家都会很想把口罩拿下来，但我们怎么样能够继续保护自己，也保护家人。看完儿童剧后，小朋友们将防疫的口诀倒背如流，跟着剧情大声的念出咒语，同学们也借此学习到了遇到困难应该要勇敢面对。透过线上儿童剧的播出，不仅提升他们的媒体识读力，也加强了正确的防疫观念。记者张世明、林嘉义高雄报道。